立春春分，立夏夏至，立秋秋分，立冬冬至，雨水行至。清明购物小本，忙进小暑大暑，处暑白露出寒露，松江小暑大暑，小寒大寒。什么是24节气？简单来讲，最早期咱这农业社会，这个农民咧靠天食饭，咧区分天气的方式啦。一定爱24吗？袂当36，还是72吗？这是有科学根据的哦。咱这地球呢，生这个日头一日多一冬，一冬多分做12个月，12个月当中呢，一个月分做2节气，单数为节，双数为气，所以拢做24节气啦。伤长啊啦，背袂起来。背袂起来无要紧，用口刮。春雨行春晴高天，夏暖芒夏暑相连，秋处落秋寒霜降，冬雪雪冬小大寒啊，小大寒。